就是因为，哎，我操，看一下，我操，什么情况？现在是凌晨的3点57，天心们，真的有声音了。粉丝朋友艾特我来的时候说有声音，真的有声音了。我们一起去看一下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哪里发出声音啊？兄弟，我操，看到没有？好大个老鼠！我刚才镜头没有搞好啊。所以说啊，胆子一定要大啊！如果说我不起来拍到是老鼠的话，兄弟们，你说你们会怎么想？对不对？一个人在这种地方住的话，啊，你就会胡思乱想，因为在这个1楼啊，这个地方刚好是封闭式的，风又吹不进来，虚惊一场。起来了，那就带大家去逛一逛吧。哇，这晚上凌晨几点钟，这个感觉真的是不一样啊！今天这边，昨天12点钟之前来这里的时候打过这几个保龄球啊，好奇怪，这个里面特别的空旷，太空旷了，兄弟，真的。空空的有点瘆人了，哇，真的太空旷了。这里面还有很多保龄球，看到吗？这保龄球，哎，对面有啊，这前面还有一个台球桌，打台球的啊。今天带大家去3楼瞧一瞧，来到了3楼，这个3楼感觉就比2楼要干净很多。格式也不一样，哇！这家伙，这边应该还有那个啊，这条道啊，感觉有点压力啊，哇，好阴森的感觉，太牛了！这个3楼也是相当的有感觉啊，格式不一样。2楼有个吧台，这3楼就没有，这3楼全是房间好像。不过感觉3楼又新一点啊，里面东西也新一点。哇，上面天花板已经被人家拆完了，估计是拆电线的这些人搞的。哇，这个隧道特别的啊！哇，这边好新呐！Hello， 有人吗？哇，这里是不是洗脚的地方？洗脚的地方不应该是？有技师吗？我来洗个脚。这应该是洗脚的。浴巾呢？你看，
这语境啊，难道不成样了都已经？你看这些凳子啊，都还蛮新的。今天碰到一个当地的人，他说，就是因为，哎，我操，看一下，我操，什么情况啊？我操，风有点大。哦。奇怪，不过这个上面风是有点大了，这个走廊里面的风啊，应该是风啊。它这个地方都是敞着的，都是贯通的，看到吗？对面还有一栋废弃的啊。过这两天我把它看完了，咱们去对面这个废弃的这一栋再去看，看到吗？看到吗？这么大，4、5千，哎，所以说一个人来这种地方，内心一定要强大，内心不强大，碰到这种自然现象了之后，你要是承受不了这种压力啊，你就会胡思乱想，一胡思乱想你就完了。走吧。